好，那你以前迄个打呼的情形啊，打呼哦，很严重到什么程度？有当时啊，坐咧看电视，我就感觉我也无困，阮某已经讲我伫打呼啊。哦，我讲奇怪，我困眠的拢歹困，介到做梦，黑白梦。噩梦。哎，啥话拢醒，会让我醒起来。会醒起来，清醒了对啦。啊，所以困眠真歹啦。嘿，较歹。哦，啊，你以前早时啊，起来的时阵，感觉讲拢无困有饱呢。嘿，敢若较困起来，敢若较忝安尼。哦，啊，你上班啊？上做营暗时啊？系啊，上夜班啊。几点到几点？暗时啊，11点到早起10点啊。痛苦的啊。吼，迄阵嘿，半暝啊。足痛苦。啊，拢困一时啊。系啊。哦，啊，你困甲拢困睡去啊？较早。较早嘛无呢，有当嘛无啥困呢。哦，微啊呢。系困袂去啊。哦。有当遐一工可能困无3点钟哦。哦，啊，你做9点咯？系4点面包。哦，啊，你手术了偌久啊？年外啦。嘿。年外了。哦，啊，手术了改变上济是？哦，改变上济啥？较早若坐火车，我毋敢坐火车呢。哦。因为我住台东嘛，我若转去等下，坐火车咱啊打呼啊，隔壁共吵着是较歹势。哦，啊，眼吐好掉嘛。嘿，啊，即摆了已经坐火车坐几落座啊。哦，我要照困，啊是袂完咱做精神做好。袂啦，就爱困就困，啊，可能无人吵着款。困眠啊，即摆困眠。即摆困眠袂歹呢，感觉若爱困就困起来呢。哦，拢袂个精神啊。不会，除非说上厕所才够起来。上班的精神。上班啊，精神加介好。加介好吼。差尾个8、9成以上。有吼。绝对有。啊，体重呢？你手术前95。系啊。几公斤？即马？无啦，手术前。都95公斤啊。啊，即马几公斤？即马74啊。安尼扣还21公斤呢。21。哦，啊，就变做讲较袂讲爱食啊济。嘿。爱食。敢若食一个就感觉饱，较早。以前是吃不饱，而且晚上又要再吃。吃宵夜。嘿。哦，就是要再吃才会睡得着。你做完困是会腹肚枵，啊，即摆袂呢。即摆较食欲降足低啊嘛，啊，这本来就安尼。是哦。嘿，手术了就系即个。哦。我头仔就是讲奇怪，我若食寡物件都觉得胃就饱了。你血糖的变化，你以前安怎注胰岛素一工注4盖呢，早中晚睡前呢。注几单？上无嘛10几单啊？啊，拢医生拢叫你注啥？就阿扁啊做总统迄年开始注到体界来开刀嘿。哦，啊，我那控制无啥了啊，拢200几啊。系啊。我那是控制200。一工注4盖嘛是。所以你即摆手术我第一遍来，我无爱甲你开刀呢。对啊，迄阵。叫你去对。叫我过去儿童医院过去。儿童医院啊。系啊。无人要杀你。啊，你尾仔死的。对啊，迄阵嘛是你讲啊，你讲我讲啊，血糖搁较悬，要安怎开，搁会烦恼。我刚才迄阵苏医师搁管斗3工安尼无。开着当好开，啊！你即摆血糖，恁医生安怎讲？即摆我已经规半年无注胰岛素啊。啊，拢血糖拢足好。血糖都拢到140几、50几安尼。你医生行一个。系啊，头仔我甲停，伊讲你这样停的话，你讲惊我有危险嘛呢？哦，停注射。嘿啦，因为我家己甲停的嘛。哦。啊，尾仔伊讲啊无。迄阵啊，手术了第几日你做咧怎险困去啊？系啊，就开始2礼拜，1礼拜。1、2个月了后吧，嘿。迄阵仔搁咧做哦。还伫做啊。哦，啊量拢无减少。无减嘛，共款维持啊。结果感觉安那？啊，就尾仔感觉有时候会冒冷汗，我啊知影迄个低血糖开始啊。开始，啊你即摆找医生尾仔改安怎改？伊直甲我讲，那就本来一工注4盖，尾仔讲一工3盖，早中晚。结果呢？啊，较早是早中晚睡前。哦，结果嘛是。伤加嘛是搁加，尾仔搁我减剂量。医生减的剂量一盖拢有单位尔。哦。
我是讲感觉嘛是，啊，佮改做较好诶。尾仔我就无甲住啊，医生伊就讲啊，无你先开2个礼拜的口服药啊，再来回诊，再看情形怎么样。哦，啊，这啊尾仔。啊，尾仔看看讲安尼会使。会使吼。啊，就开。一日食一粒。早晚2次啦。哦。啊，我拢甲食，早上诶，暗时也无食。啊，结果偌济？就这样，即摆80、85。哦，袂歹啊。就安尼。我是讲奇怪，咱连迄个血糖会降。会啊，你迄个足简单啊，氧气有够，你胰岛素的细胞、贝塔细胞，迄个氧气量有够，伊就活海啊。是啊。开始分泌胰岛素。啊，我迄个，咱咧讲啥？咱个胰脏还佫有作用着对。有啊，即摆佫恢复过来。安尼哦。嘿，回春啦。哦。嘿。可能。可能迄部若袂歹呢。有报告是安尼，查某人迄部，你有感觉袂歹？我有甲你讲过啊。嘿，对，我知影。有差嘛吼，迄种，没有欢乐。佫有啥物改变？改变就是。记性。精神啦，精神加足好。嘿啦，精神加介好啦。哦，啊脾气咧，恁太太讲你即摆较无啥会出去老实啊。系啊。奇怪哪安尼？以前哦，转来免坐咧半点钟就想要出去啊。哦。奇怪哪会变安尼？啊，即摆变灾难啊。系啊，转来无啥要出去呢。甚至休困嘛，规工伫厝内底无爱出去呢。无爱出去，啊，个性变足温顺的嘛，拢袂受气。嘿。有感觉袂受气，恁太有感觉你变好啊？阮太太，伊是讲有较好啦。啊，你家己感觉安怎？嘿，应该是。报迄个急躁啊。嘿，因为阮同事，师傅当时来创啊，咱较早身体较歹，真正。会有发开。即摆袂啦。以前是发生啥物代志，然后阳光转暴怒个。系啊，会安尼啊，做了毋对还是啥，咱共交代工课做无好势啥，咱身体就举起。所以你是迄个主厨的呀？底下的迄个 leader 啊，吼，是老板。无啦，毋是啦，伫遐上班。上班，而且我拢无受气过。较袂啊，很少。哦。有差呢，迄。啊，佫有啥物面色的？面色，我某讲面色讲加较油，我毋知，咱逐日看无啦。较油吼。伊讲加较少年呢。较少年啊，少年几岁？大约我想10岁以上。是哦。你的朋友安怎讲？我的朋友逐个拢讲，哦，啊你这1-2年是安怎啊？那会？这你是食啥物？我讲无啊，我著去开迄个喉咙的手术呢，也无安怎。讲有食减肥药，我讲无啦，我咧食减肥药。是啊。脂肪肝即摆无去啊，嘿，较早较悬嘞，每一届重度诶，嘿，每一届迄个我扫描，拢差不多半年，伊爱甲我检查一届嘛，新陈代谢伊就超音波，逐检摆就讲怎么都没有降下来咧，没有减少咧。最近呢？最近就无去啊，系啊，这是体重减少会减去哦。氧气较烧掉去。哦，较。氧气燃烧体内脂肪。对啊，所以咱21公斤落来，内底有1公斤是肝变小去。安尼哦。袂油肝。哦。啊脑嘛是较清楚，目睭有较来无？目睭较来吼。嘿。啊思考咧。思考。判断。有较巧，较机械点。我定来讲，好像变聪明了。这个咧，这有较济有诶。有啦。有吼。当然啦，也无其他开销啊。开销啊，无啉酒啊，因为袂想要啉酒啊。哦，迄真正一礼拜啉5工咧。哦，即马我讲即马除非真的很必要宴会还是啥，结婚安怎有无歹去啊。安尼遐个定定你站酒甲迄个爱开一个灯。有啥物变化？想着，有啥物趣味就差不多是安尼啦。我真正爱感谢苏律师当初冒险安尼甲我开刀无。真正足大个勇气呢。我还会记要开刀，早起苏律师搁咧甲我讲，
勉强咧甲我开，啊，毋过伊血糖真正迄阵就降降袂落来啊。对啊，但是我有迄阵嘛，甲你警告讲手术了，血糖有可能落来，要注意嘛。我有甲你讲。嘿，对，我知啊。我无想着讲安尼。会影响较大。嘿啊。所以无一定啦，无一定血糖是拢一定遗传咱传啊。是后天到底。氧气无够着安尼啊。嘿啊，伊那影响较大呢。好啊。好，好，谢谢苏医师。刚才你甲我讲这个。